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叶理事长。现在要来跟大家介绍的是经典线上 KTV 点唱机的一个功能以及使用的方法。那我们在上一集的节目有介绍如何注册我们的这个点唱机。那我们现在来讲，来看一下它的功能。它有会员登录注册等等的功能，那有搜寻歌曲、已点歌曲、最爱歌单、帮我找歌，还有一些版权说明以及教学的影片。那教学影片我们也都会陆续在有很多影片会把它放在这上面。那我们先来看我们如何来找歌。那找歌的话呢，我们很简单，只要输入歌星的名字或歌名，比如说我属于老 Coco 一代的，所以我找叶启田。比如说我输入了歌星的名字以后，我按 search 搜寻。那这个搜寻完以后呢，这些歌就会出来。那比如说我现在来讲要点他的爱拼才会赢，有没有呢？来，咱点一条故乡，然后它就会显示你要点歌完成，把按确定。那我可以继续再来点歌，比如说干一杯，OK。那好，那我假如说我还要再点其他人的，比如说江蕙，好，一样按摄取。好，那这边江蕙的一些歌，它就会出来。歌声哪样 ？OK， 那这些歌，我们除了可以把点歌进入到我们的已点歌单以外呢，我也可以把这首歌，像我们刚才点了以后，我们再来点一首歌比如说我们现在来讲《裸声》，我把它插播，待会到我们的一个已点歌单，它就会变成插播。那我也可以把它加到我的最爱。好，那接下来我们点好歌以后呢，我们就先到已点歌曲来看。那在已点歌曲的画面一样，你可以输入歌星的名字或者歌名继续点歌。好，那这是我们目前已点的歌单。好，然后现在刚才插播，所以在上面。那 这首歌是我们原来点的，所以它还没有唱完，它也会在上面。那这些就是我们陆续点的一些歌，像我们刚才故乡，干一杯，歌声哪样，梦中情话，它就是依序。那我们在这个已点歌单一样，你可以像 KTV 的点歌机一样比如说我现在来讲要把哪一首歌往前或者删除都可以在这个画面里面来进行。那也可以再把这些已点的歌，你刚才没有加入最爱，现在也可以把它加到我的最爱里面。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最爱的清单。那这个就是我们陆续加进来的这些最爱的清单。那这个清单呢，你也可以从这边来做点歌或者插播，或者是你要移除从最爱的清单把这首歌给移除。那这些歌呢，全部都是来自我们的 YouTube 公开的一些歌单，所以基本上你自己使用是不会有这个版权的问题。好，那如果说因为我们现在来讲透过 Google API 在汇入歌曲的时候呢，因为它有这个每天有数量的限制，所以我们的歌或许你现在找，因为我们现在是公测期间，可能歌每天我们可能一两千、两三千的增加，或许你现在的歌你还没有找到你要唱的，没有关系，您可以到我们经典科技的官网粉丝团留言告诉我们，那我们可以帮你把这个歌找到以后，再把它放到我们的这个伺服器上面或者你用我加入我们 LINE 的官方账号也都可以，把你要唱的歌的歌名以及歌星的名字给我们，我们会尽快的帮你把这个歌补到我们的歌单里面来。好，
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示范一下用手机来唱歌。那当然我们手机唱歌的话，通常我们会接麦克风。那蓝牙麦克风的话，你只要打开蓝牙，哦，那你就可以，哦，直接来唱。那音乐呢，你假如说搭配我们经典科技 F1 Plus 或者是 F3 的麦克风，都有消除原唱，还有这个升降 key 的功能，会让你更好唱。那其他品牌的麦克风也可以使用我们的这一套线上 KTV 的一个点歌机，只是可能有些歌曲你没有办法完全把原唱消掉，那当然所有歌曲你也没有办法来做这个升降 key 的一个功能的一个调整。好，那我们接下来直接按开始播放，那就开始就可以开始来唱歌。那我现在是连手机，之后呢我们会用另外会再拍一支教学影片，是手机变成是一个点歌的遥控器，然后我们的这个影像怎么从声音出来，那我们不需要用手机的投屏，也不需要连什么接什么线，也不用再添购设备，只要您的电视是可以上网的电视，只要安装了 Chrome 浏览器那就可以来使用我们这样的一个服务。而且你今天我们三五好友的话，一个人一支手机来点歌，那所有的歌都会从我们家里的电视机播出这个画面。好，那假如说这一首歌我们要卡歌，我直接就按播放下一首，它就会有下一首的部分。那之后呢，我们现在还在做的功能是，在你播放当中我们会有一个暂停键，还有一个全萤幕，你假如在电视的话，你这边按一个全萤幕，电视它就会变成全萤幕的部分，来播。那你今天来讲，我可以比如说我把叶启田干一杯我按插播，萤幕上马上就会跳出来，干一杯会变成下一首，那我们假如说要再按下一首就直接按。那目前来讲，因为我们还有两个按键还没做好，如果你要把这个画面变全萤幕，你可以直接点我们手YouTube 上面直接它的功能，它就会变全萤幕。好，那如果我们要暂停，我们只要按一下，那继续播放再按一下就好了。这个都是我们把 YouTube 原来的内建功能都做在这里面了。好，这个就是我们整个经典线上 KTV 点歌机的功能，它非常非常的方便，而且也不会占据你手机的记忆体。那最后呢，小叶理事长要教大家如何把这个网站，对了，还有一个部分，假如我们要回到我们的首页的话，你可以按一下左上角 GP 的这个 logo， 它会回到我们的首页。那首页目前我们有预设了华语、台语、情歌、日语、英语、粤语几个比较唱比较流行、比较热门的歌曲在这里面你只要直接点击，它就会跑出这些比较热门的一些歌曲在这里面。那有些语种可能目前放在这个精选里面的歌不多，但是之后它都会非常丰富的非常便捷的让你来做点歌。那最后呢，来教各位朋友如何将这个网站，因为它是 APP， 它是网页，它并不是 APP， 它不会占据你手机的空间。那如何把这个网站呢，直接放在你手机的这个桌面上？那因为我现在拿的是安卓手机，我先示范安卓手机。安卓手机的话，就是在浏览器右上角有三个点，我们把它点上去，
点下去以后会有一个家道主画面，我们再点一下，它会有家道主画面的一个部分，然后我们按新增。好，这时候呢，它就会把我们这一个网站呢，直接就放到你的主画面了在这里。好，那我现在把它移到前面来。好，那我们下一次要用的话，直接就把这个点开就可以了。好，是不是很简单呢？好，那我们今天的教学就到这边为止，谢谢大家的收看，拜拜。